吃不胖的小姨妈来喽！看看我们今天吃什么美味的无骨鸡爪，我的天哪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，我赶紧吃一个吧，堵住我这美丽的大口水。好好吃，这是我泡了74天给我儿子泡出来的，我自己先尝尝。酸酸脆脆的，真好吃。再来一大个，太没味了。我发现每次做吃的，只要想着我儿子，我做出来的吃的一定超好吃。根本停不下来嘛，咬得我的嚼牙都好累，但是真的好好吃。太酸了，怎么觉得美味这么不够吃呢？我再吃一个就留给我儿子好不好？吃个大的。哇，再来一个好不好？是不是把自己儿子给忘记了？这太好吃了吧，我再吃一个。说好的只吃一个呢，一不小心又实现了鸡爪自由。哈哈、好辣，但真的好好吃，再吃一口，我发现我真的再吃一口。味道简直也太棒了吧，看来怀揣母爱做的吃的就是好吃。关注我哦，你说吃什么，我们下个视频吃什么。